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今日视频啊！今天的话，我们是逛吃宁波。我这大众点评收藏了一堆小店啊。今天的话，我就准备一次性打卡。但是我这么一看，我这些店就是他们之间距离有点尴尬，走着走有点累，但是吧，我打车又有点近，而且还比较费劲。所以我今天啊，我就准备骑上我的新车雅迪转能3 S9，超长续航，轻松200公里。今天啊，我的行程有它就够了。我今天第一家准备来这儿啊。哎，你好，我想要一个水塔糕，然后有那个棕色的那个啊，这个棕色的，我这还有那种绿色带馅儿的那个，毛豆馅、芝麻馅、芝麻的啊，里面是啥呀？哦，那要一个这个。好，买好了，朋友们，但是他家这块不能吃哈，我就找一个地儿去吃一下。我刚才哈就是着急去买吃的忘锁车了，不过没有关系，它有什么智慧休眠模式，就你只要离车2到15分钟，它就自动休眠断电了，所以我们就不用担心忘记锁车这个问题。而且它还有丢车模式，就如果你的车丢了，你就通过这个手机 APP 上面报失，要是再有人去开你这辆车的话，它就自动报警，而且就切断电源了，他们也骑不走。电动车这种东西有这种防丢模式真的特别重要。我真是特别想吃这个张家肘啊，因为我在家的时候经常买张家肘的各种汤圆儿。哎，我现在是坐进店里了，朋友们，我们看看点点什么。先把头发扎一下，这个行，汤圆全家福。哇塞，这全部都是超出我认知领域的美食啊！你们也没有吃过呀？我拿一个尝尝。好像是软的，不要软的呀？那你要吗？我被小宝宝簇拥着，但是我估计拍你进去，观众肯定要骂我，没有给你打码，我还是不拍了。Q 弹的，跟我想象的不一样。我以为它会是红糖味很重，其实没有，就是米味儿，然后有一点像是碱水面包那种味儿。我不知道我说的对不对啊？这个我是在网上看到他们吃，我感觉特别好吃。但是我怎么觉得他们吃的那个比我的圆呢？为啥我这么薄呢？这个你吃吧，宝宝。尝尝，芝麻有点少，说实话没有想象中那么好吃啊！不能一下子吃，全都吃进去会很噎的，宝贝，慢慢嚼，慢慢嚼，别着急。看着小宝宝说这个难吃，哇，这木莲豆好清澈呀！它为什么有很重的薄荷味？水晶包。还是啥的？哇，里面是5仁的这个，哦，就是没有化开的砂糖。我觉得这个刚蒸出来应该好吃，它的皮会更软，然后里面糖应该是化开了。水塔糕还是什么？哇，这个好软啊！看，还很 Q。我觉得这个应该是那种米糕吧，这个应该好吃啊。它是会有那种发酵的，一点那种酒酿的味道。你的唾液给它湿润之后，它就会变得黏黏糯糯，有点年糕那种感觉。我会喜欢这种，这个再蘸上点糖桂花什么的，绝对更好吃。你们爱吃这个吗？这个我之前是看于总的视频，他说他特别喜欢吃这种，但我说实话不太适应。这个好，这个我喜欢。哦，它这个就是用酒酿做的，我这个味觉还可以啊。把可以打在公屏上好吗？我真的没有偷看，我真的不知道。啊，谢谢。感觉又是糯糯的东西啊，是不是宁波就是很糯很糯？哎，它怎么是这么滑溜的？我以为它是很黏很糯的，这怎么是脆的？哦，它是煎过的这一种。哦，我知道了，它是把一个那种就是米馒头煎了之后，外面加了海苔。哎，终于来了个凉。是玫瑰酒酿，蛮好看的。我就是看到带玫瑰2个字的东西啊，就是必买。啊，好凉快！这个外面应该是海苔碎哎，酥酥脆脆的。你看吃这一会儿2个好吃。这个真的是外酥里糯，然后整体的话就是这种海苔咸咸甜甜的味道。再是这个汤圆，太烫了，我就不端起来了。我竟然会在它的这个芝麻里面
尝到一点点微微的咸味儿，是刚才和馒头串味儿了吗？我感觉比我在家买的那个张家肘煮出来要好吃，因为我不太会煮汤圆，就好像汤圆要怎么样去煮，反正我不太会。绑的应该是蛋黄呢。是流沙包的馅儿。哇，这个好好吃啊！我甚至还能尝到一点点鸭蛋黄的那种腥味儿。这个应该是榴莲的吧？因为我记得我以前买过榴莲的，他们家汤圆就是灰色。真是榴莲的，但是这个馅儿怎么露不出来了？反正就是榴莲的嘛，黄色的馅儿。好，谢谢。现在是鲜肉，哎呀，早上不给你们展示了。我来这应该是鼓楼这边啊，我们现在是进到鼓楼这里面了，蛮漂亮的啊，肯定是去这个乾隆书院啊。我终于要吃上他们家那虎皮卷。哇塞，我这光知道虎皮卷，这些哪个好吃我也不知道。看这个是这个，啊这个饼感觉也不错。矮子馅饼，这都是我被大家种草的啊。我准备每样都要一个，然后先尝尝哪个好吃。就每样要一个，装一盒就行。好的，朋友们，我看这附近好像有那个油站子也挺有名的，我想看一下。好吧，我来了。都要一点行。这么多呀？这种的呢？朋友们，我们的战利品啊，看一看。我感觉都是大家推荐的。哎，朋友们，我们来试一试我刚买的这些东西啊。哎，这个破了，我先吃这破的。你们会不会有这种习惯，就是先把那个不好的吃掉？这里面不是奶油，是很浓郁的卡士达。哎，我觉得一般哎，这个麻薯的皮有点潮掉了。我不是很喜欢这个。酱是那种很传统的沙酱，就是有点咸，很油。虎皮会比较软，蛋香味还挺多。哇塞，大家是怎么能一次吃一个呢？我吃了2口我就不行了。这个真的必须得酱多多脑袋才能吃。它的酱多吃会有一点点酸味儿。不得不说，它这沙拉条的味道挺好的。上了这个鲜肉的什么月饼，尝一下。我去的时候没有那个什么爆浆的，只有这榨菜的。我和卢溪河的对比一下，这是比卢溪河好吃。它的榨菜就是虽然有榨菜味，但不会有榨菜那种有点臭乎乎的味道。矮子馅饼，我之前就是一直被种草这个，今天终于吃到了。看，随便就盲吃。这能掰吗？这一掰是掉渣。哎，它里面的馅儿竟然是干的。它是那种酥到掉渣的皮。我看它那个店里有播放，就是制作过程，每个都是手动拍酥的那种。好几年前我还自己在家试过拍这种酥皮。怎么说呢？就是有些事情还是要交给专业的人做。好酥啊！它既是那种酥皮的面皮，然后又是用油煎过的。你看芝麻的，我看我前面那个姐姐，她就是买了好多芝麻的和椒盐的。她这个饼出名绝对是因为这个皮。我现在身上一堆渣，但是真的很酥很香，因为它的油酥嘛就蹦开了。这个应该是红豆的，像是枣泥儿，又像是红豆。它会有一点微微苦的味道。完了，我堂堂美食博主分不出来枣泥和豆沙。这个是什么油蘸子？是那个海苔粉和那个刚才吃的那个馒头有点像，挺硬的，然后油挺大的一种炸的特别干的麻花，在我的感觉里面。这个我觉得是那种会上瘾的零食吧。
我今天的话就基本上吃的差不多了啊。然后我看一看啊，我这个车，我今天骑了一整天，它现在还能跑特别多。不愧是雅迪的 TTFA 碳纤维2.0锂电，容量比他们普通的锂电池提升了100%。今天啊，逛吃一整天真的超级开心。主要是咱们这个雅迪断能 S9 Max 给力啊，就真的平时短程出行有着小电车，真的蛮方便的啊。本期视频到这里结束啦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不要忘记给我点赞，还有就是多多关注。那我们下期再见啦，拜拜。